图片发自简书 APP， 推开一江明月，清风渔火点点，天清月朗，一轮千古明月，令人神思意乱，情迷朦胧，笼罩了风过无痕的岁月。图片发自简书 APP， 花开草香的路上，缕缕清风暗香袭来，许多生命里注定的姻缘，冥冥中指引流星划过夜空。图片发自简书 APP， 轻轻行走归乡，路途多少旅人轻狂，放纵豪迈结伴同行的脚步，谈笑风生，山间炊烟萦绕的乡愁正在散漫，敞开怀抱，接纳游子归来的行囊。图片发自简书 APP， 又是一个春秋时光流转，覆盖着油菜花的色彩，那些迎面而来簇拥的热烈历经，风雨洗礼后抖落烟尘，一路铺开你的归乡韵脚。图片发自简书 APP， 曾经纵情山水的推杯换盏，总是鼓噪出许多难以名状的思绪，一些文字氤氲并滋润心田，跋涉了很久的归途，越过了无数重山，淌过了阡陌交织的河流，声声不息的旅程让故乡的身影渐行渐近。图片发自简书 APP， 风雨初歇，天高云淡，沉睡酣梦于季节深处的畅想，零零碎碎的雕刻着时光足迹，默默无声的风润着我们的思想。图片发自简书 APP， 向往已久的桃源梦想，随这一缕青烟幻化成雨纷扬，飘洒在迷离的月色眼神里。今夜故乡已经安详入睡，我在这里安静的进入了他的梦乡。图片发自简书 APP。